主席、音樂總監、香港聖約翰救傷隊樂隊總指揮歐陽賢偉先生擔任本隊的音樂總監兼總教練。本隊成立雖然只有短短的兩年，但是本校已經在多個大型步操樂隊比賽中屢獲殊榮。整年本隊在香港步操樂隊節、全港步操樂隊邀請賽榮獲團體銀獎。零六年本隊在同一比賽中不單止榮獲團體金獎，本隊更囊括最佳步操樂隊、最佳步操發式及最佳教練獎項。除此之外，本隊經常出席大型表演活動，好似零五年本隊榮獲全國華羅庚少年數學邀請賽委員會的邀請，代表香港到中國惠州體育館出席評為少年數學邀請賽兩岸四地青年大匯演聯歡晚會進行步操銀樂表演。零六年本隊更獲 TVB 文化新領域節目進行專訪，並進行步操銀樂隊表演。好了，講了咁耐口水都乾曬啦，我唔阻大家欣賞福建中學銀樂隊的表演，有請。